天后李玟 Coco 向来给人乐观、阳光的形象，昨五日却传出因忧郁症轻生身亡。经李玟二姐在微博上证实，李玟7月2日被发现轻生，紧急送医抢救，7月5日仍抢救无效身亡。不过，李玟生前没有生下儿女，加拿大籍老公婚后也绯闻不断。据悉，两人半年前已分居，李玟与两位继女的关系也不好，因此不少人猜测李玟的遗产将留给妈妈和姐姐。李玟老公早离过婚，有两个女儿，而李玟因为没有自己的孩子，一直是继女为亲生骨肉。不过老公婚后绯闻不断，据李玟好友爆料，李玟为了留住老公都默默地忍耐了，没想到最后仍难以挽回。更让李玟感到寒心的是，她视如己出的继女得知父亲出轨后竟冷眼旁观，更从未安慰过李玟。此外，二姐李思玲也坦言，事发后自己最担心的就是80多岁的妈妈，并透露妈妈是名中医，事发后一路陪伴女儿，就是为了尽最大的努力把女儿救回来。期间医师曾告知李玟的脑细胞已经死，但妈妈依旧不肯放弃，看到就心酸，白发人送黑发人。其实李玟也曾想要自己的孩子，但做了12次试管都没能成功。李玟是一父子，妈妈怀着她的时候爸爸就去世了，因此亲人只有妈妈和两个姐姐。据悉，李玟身价远超40亿，虽然目前不清楚李玟两个姐姐是否已婚，但路网推测李玟的遗产应该是给妈妈和姐姐。其实李玟很多年前就患上了忧郁症，只是家人和婚姻在这些年给了她勇气。李玟妈妈已经84岁高龄，却还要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实在令人心酸。